嗨，大家好，我是39届的李修安。我是39届的吴嘉伟。今天要带来的歌曲是《我走之前》。谢谢大家。哦，夭壽哦，这几天熬夜熬到我精神都快受不了了啦。哦，我也喝啊，你刚最近我走路看客，我都轻飘飘，跟那个吴嘉伟一样啦。对啦，爱轻飘飘啦。哦，轻飘飘。我已经熬夜熬到我快要变干地了啦！哦，真的，你变干地，那你怎么办？你走车要掀盖。我跟你讲啊，昨天啊，有一件很特别的事情发生。哦，什么？我在熬夜的时候啊，我正在房间那个的时候啊，你去说。然后我妈就开门走进来，她开门打开就说：“儿子啊，儿子，你是不是在写作业啊？”想什么？不是，重点是啊，他还炖了鸡汤给我喝哦。鸡汤？哦，刚喝鸡汤啊！我妈有炖鸡汤给我喝，而
人参鸡汤哎。我觉得我好厉害，我竟然可以听得懂你在说什么哎。啊，大家都听得懂，一定没有人听不懂啊。我翻一下，所以你说是人参鸡汤吗？我说人参鸡汤啊。太昂贵的补品了吧？为什么你可以吃？啊就，我这种人能吃吗？给你这种文字就是浪费啦、那是我妈朋友自己种的，不要在那边乱讲话。而且你知道她自己种多辛苦吗？好厉害！既然你妈朋友有种，那我可以请问一个问题吗？就是啊，人参到底是用拔的还是用锯的、啊？我跟管中明才是用拔的，人参应该是用锯的。哦，所以人参是用锯的啊？对，应该是锯人参吧。哦，原来是锯人参啊！锯人参，锯人参。哎，喜剧人生。那我们欢迎中明第三十九届吴嘉伟、李翔带来的喜剧人生。